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白小，你们先看，放学啦！我好久都没有喝酸奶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去这个东关批发市场买酸奶呢。我们赶紧进去吧，妈妈，来。嗨，是现在我们已经在买酸奶的店了呢。我们今天呢，就买这个呢，这个才35块钱。对。因为呢，它还有2个月的保质期，比超市的好得多呢。便宜得多。对。走，回家。跟阿姨再见。阿姨再见。嗯、走。嗨，我们今天戴上手套来，拿了不好使，有点小。这是什么？蔓越莓呢。这个是芒果干，好大一个呢。再买一点巴旦木呢。你喜欢吃巴旦木？我喜欢吃。我发现了笑脸饼干，我来拿一点点。差不多了吧？好了。回家吃做美食，买的多吗？多。走。快看，我们买了一个小布丁冰淇淋球，嘿嘿，走吧。快下雨了，快。Hello， 现在我们已经到家了。今天晚上我们要做一个豪华版水果沙拉呢。我们用到的材料有酸奶、苹果、巴旦木、芒果干，还有葡萄干，夹心小饼干，还有蔓越莓呢。我们买酸奶只花了35块呢，它的保质期还有2个月，所以呢很实惠。我们现在把酸奶打开吧。好嘞，然后呢，我倒进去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已经把它给打开了呢。现在要倒到苹果里面。这怎么结痂了呀？结痂结宽，哇，掉下来了，这么多。还有吗？旁边还有一点点。拿勺子挖。好，勺子挖。哇，酸奶很难挖干净呢。啊，这就差不多了呢。现在呢，我们要把这些倒进去。我觉得好幸福哟！现在呢，我还要用勺子把它搅拌一下。哇，因为呢太多东西，我们都搅拌不了呢。你看我们还拿过来了4个樱桃放进去了，走吧。现在呢再搅拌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看，哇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豪华版。水果沙拉，爸爸，我觉得你先尝一口吧。哇，太多了，上面还有一个樱桃呢。我都吃不完这么大一勺。哇，太多了，都弄到我手上了。哇，你看，现在呢，轮到我吃一口了。我们放了太多东
香，口感非常的丰富，每一口进去都不一味道不一样呢。所以呢，我称它为豪华版，因为呢太好吃了。这个我吃到了一个巴旦木，配着酸奶很好吃，但是呢，我告诉小伙伴们一件事，不能放芒果干，因为呢，芒果干太粘牙了，能把牙粘走。所以呢，我建议小伙伴们还是不要放了。多放一点坚果特别好吃。嗯，粘牙啦。对，爸爸的木皮，爸爸木皮都真的不行。苹果很脆，建议小伙伴们多放点苹果。妈妈，快来！哇，你嘴吃的和小猫一样。嗯，好吃吗？好吃，豪华版。小伙伴们，如果你们在家有空的话，我建议你们放心做一点豪华版水果沙拉，因为呢它太好吃了。不管爱吃樱桃的小伙伴们可以放心樱桃呢。好了，今天的本期节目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给我多多点赞，多多点留言。我再见。